今天给大家录个视频啊，然后月71战力，月20万氪金。然后我们对面来了个850的，目前战力压我接近70个亿。然后给你看一下他的古堡，然后移动速度加50是36刻度的标志啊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，四星壶、四星瓶子、三星镜子、四星令、三星剪子，给大家看一下回放。打到最后，我只要能扛到我的图和护盾好，那他基本就没了。我没有带神通，带那个昆仑手，因为我觉得昆仑手人家的技能很容易被闪避掉，所以说这就我不带的原因。虽然我现在的血量比他低，但是我的图好了。然后他这个号应该是当初缺太多了。然后再大补，补的太多了，然后刻度就高了，然后我的盾又好了，马上我的图又好了，然后马上盾又好了，然后他没了。就是说，他的一套爆发啊，就没我高。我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回放。我只要撑到最后，我的图和盾，那他基本就没了，他打不动。因为目前我在他身上并没有感觉到魔铠有多好用，以前我可能觉得魔铠非常好用。目前这个号还是有普通攻击的，普通攻击有个3秒多，然后我也没去弄它，现在能用就先不管它了。然后又撑到我的图好了，我的图一旦好了，他打我基本没伤害，打我打不动的。然后我的整体属性比他低，我的破防，他无视我30%的防御，他破防比我高接近300个，无视我30%的防御。然后我俩神通增减差距不多，
他法宝增减比我高，但是我仙魔增减比他高，所以这也基本抵消了。然后他彗星也比我高。好，就这样，约了20万刻度。